轰隆隆的琴声震耳欲聋，机车改装排气管，这超强音浪已经让民众受不了，就用警方执行临近街坊专案，各分局全面动起来，夜间加强取缔。使用未经检验合格的排气管，其次你的排气管上面没有防烫盖，有违反的道交条例，到时候我们会依道交条例来做一个举发，另外有关你排气量的部分，我们待会会立刻来做一个检测。不少人就喜欢趁着夜晚时段在大马路上竞速，其中最常被民众检举的就是明德路和百生街口。这里是连接新北汐止和基隆交界，道路长又宽，人相对比较少，但旁边一整排都是民宅。入夜之后，排气管噪音轰隆巨响，让民众快抓狂，像是议会陈情。警察的工作量已经很多了，那警察局、环保局的这个所谓稽查人员也有限。那你这样子，警察的勤务这么多，又要取缔酒驾，又要取缔噪音，所以在这边，我希望我们环保局一定要编列预算，针对这个所谓的这个改装车的噪音哦，一定要用这个所谓的 AI 人工智慧科技执法，这是未来的趋势。据宜方所知啊，在基隆市全区非常多的地方都是有这样子的问题所发生，所以在这边也希望我们基隆市警察局跟环保局能够不要有三分钟热度，能够一直持续这样的任务，让我们的民众能够有一个安静宁静的生活空间。各区都同时都会发生这种事情的，不是局限在汐止。那今天非常让我们警察局、环保局还有我们那个什么监理站，大家共同来做临近街坊的这个专案，大家非常的辛苦。那为了给我们的百姓、跟我们的选民有一个临近的这个街坊，最主要是让我们市民过着一个安静的生活。那对于执法单位来讲的话，他们的仪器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有些的话，我们不是说只有看目测的话，甚至有时候我们本身是骑车的人也要注意到，他往往的话噪音已经超标的，他自己也可能不清楚，所以未来他自己的保养方面、检测方面也要注意到。就是展开临近街坊专案，第一个周末，警察局会同环保局监理站人员一起带着检测仪器，在路口一一拦检。违反噪音管制法第八条，假设这个民众的汽机车是使用未经认证的排气管，或者是已经经过认证，然后他擅自更改使用，那我们环保局会把这个仪器带来现场来做实际的这个测量。那假设如果说他是未经认证的排气管，我们会拍照取证完移给环保局，那可能会裁3000块到30000块以下的罚款。今年他们的环保署要补助他们10台了，他们自己要买3台。当然，警方如果我们有多余的警力，我们也会提供接受。然后这样子有机器过来，我们跟环保局来执行，可能会对这一个临近街坊的工作有更大的注意。未使用认证排气管，然后致妨害他人生活安宁的话，那这样我们环保局可以处分3000到30000元，那是按次裁处，而且夜间时段的时候可能会加重处罚。那如果是我们现场拦检有超标的情况，那我们会裁处1800到3600元。好，停，好，我们这台车来办理那个噪音检验。好，先好，立中处。现场来实测。基隆警方一整晚光是明德二路就动员了超过20名警力，除了取缔酒驾勤务之外，也取缔不合格的排气管。民众耍帅花大钱改车，变成噪音扰民，一旦被警方查到，吃的罚单恐怕会比改车钱还要更多。记者